8月28日，刘震云编剧，他的女儿刘雨霖导演，毛孩刘贝以及刚刚宣布造人成功的孙倩等主演的电影《一句顶一万句》在北京举行定档发布会，宣布影片将于11月11日全国上映。刘震云在发布会现场坦言，《一句顶一万句》和冯小刚导演的《我不是潘金莲》原著是姊妹篇，前后脚上映，希望大家都能够进电影院支持。他还透露了两本原著之间微妙的关系。我觉得凑到一块儿了，纯属偶然，不好意思。但是这两部作品的话呢，确实在我创作的时候，在写小说的时候，先有一句顶一万句，后有我不是潘金莲。这两部作品是姊妹篇。一句顶一万句呢，是说一个人想找另外一个人说一句话有多么的困难，我不是潘金莲呢，说想纠正一句话有多么困难。里边的两个主人公在生活中都受到了极大的委屈，这个委屈忍和不忍对于两个电影来讲都是至关重要的反转和转折点。活动现场，媒体问刘震云对于这部影片他有哪些关于票房的期待，他的回应就显得相当委婉。一个片子如果票房不好，说的文艺，这是拍电影人自己在欺骗自己。这个片子票房好也不一定是好电影。比如讲的话呢，就是胸大无脑撒狗血也可以票房，票房不好一定不是好电影。真正的好电影一定是打破那些票房不好的人说是给自己设置的这种词叫文艺片。其实世界上只有两种电影，好电影和坏电影。好电影里边第一有两个条件，首先是好看，第二的话这个电影一定要有内涵。只好看而没内涵，就是票房再高也不是好电影，既好看又有内涵，这才是好电影。搜狐视频娱乐播报，北京报道。